我家那闺女2024收官返场企划，闺女们返场表白啦，敬请期待。9月24日周二 SVIP 抢先看1周，10月1日周二 VIP 会员尊享，10月继续看闺女，10月精彩不间断。10月1日周二会员加更，10月8日闺女生活全放送，10月15日闺女生活全放送。嗨，这里是你们的闺女刘北涵。今天我完成了一件非常非常勇敢的事情，我挑战了人生中的第一次相亲，我觉得还蛮成功的，而且是1天之内见了2个男生，2个男生都给我留下了蛮不一样的印象。第2个男生，先给大家看一下，这是他送的花花，因为他觉得向日葵很适合我。然后呢，因为他是羽毛球教练的缘故，所以还有2个这种羽毛球做的一个小挂饰，我觉得蛮有心的。我觉得他就是那种比较聪明的人啊，所以我们的对话整体呢，可能聊大家的情感观会稍微少一点，就是那种自然的认识了一个朋友以后聊兴趣爱好啊等等这些比较自然的一个话题。你太狠了，你的学习能力点满了。谢谢你，夸人能力点满了。这里我也非常非常感谢思文的陪伴。因为我觉得思文他非常非常会调节气氛，很幽默，很会跟我打配合。就是有一些可能我觉得我不是很方便问出口的问题呢，他就会很勇敢的问出来。我觉得还好是我们3个人一起让这个相亲这个挑战变得不那么困难了。那大家晚安。你再说一个你心动的类型。尊重女性。现在基本上懂礼貌、有教养的人都会尊重女性。哦，他不是说在我们刚见面的时候就对女性嗤之以鼻啊什么的，这种人肯定也看不上，而是在生活的方方面面体现出来的，他非常尊重女性。比如说他尊重女性的价值，他不会觉得我干的事儿才叫事业，女生干这些都你们就赚的那点钱又怎么了？或者是说，那我这很多事情就应该，我家里的事情就应该女性去分担，或者是有很多，我觉得这就不是尊重女性。有的人看上去他非常的有礼貌，而且很 OK， 但是其实他的骨子里边，这点要写上，他不认可女性的价值。那找的类型呢？就周正就可以了。周正，周正可就太难了。你说，就是周正是一个很基础的要求啊，这个界限很难界定啊。普通人不需要他长得像艺人、帅哥，不需要。发量有要求吗？那还是有一点吧。你虽然说他可能是一个1.8米的男生，但是他是地中海，他可以植发呀。你蛮剑走偏锋的。不是，这个很正常啊。你接受不了地中海，那万一比如说相处多年，结婚以后呢，多少？然后他地中海了，就我接受。不能就最开始就是地中海，对吧？姐姐，我已经11年没有谈恋爱了，你要对我这么残忍吗？不是，太残忍了吧，姐！你接受不了地中海，可以植发呀。不是，我就突然想到这点。你好像总是一定要去找那个1%的那种偏门的。因为我刚才问了一堆嘛，你说最需要就是在思想上引领你，那我觉得在思想上引领你，首先要比你。不，我不需要他怎么引领我，大家可以共同进步。但是我觉得你的思想非常的先进，未必那些人会比你的思想纬度更高。你真是给我就是捧上天了。我不是捧上天，是真的。那我再换一个说法吧，因为我觉得我是一个有一点细节控的人，
就是我在生活中确实会有一点爱看一些小的东西。那我就希望呢，我的另一半是一个格局比较大的人，他会去看一些远的东西。所以你需要大格局的人。嗯，这点同意。格局大，大，比较大吧，也别太大，我怕我跟不上。太难了，太具体了。格局较大。算了算了，我就写格局大吧。你就应该去清华、北大溜达溜达。我觉得这不是学历能带来的一些东西，并不是说他是一些什么最高学府的学生，他就会尊重女性，他就会待人接物的情商高。那是肯定。当然，教育背景可能确实也不能差，就是我也不希望教育背景比我高太多，要不然我也会觉得配不上人家。你是不是又在想具体的人啊？我在想什么样能跟你匹配上呢？尊重女性，就是周正就可以了。格局较大，不希望教育背景比我高太多，身高180加，能够持续的发现生活中的小乐趣，两个人的人格的互相吸引，对对方是有表达欲、分享欲的。哎呀，我觉得我面临到的问题就是，这些男生会觉得我看上去太小了，他们觉得我是小妹妹。你真的不是个小妹妹，别看咱属于就是小个女生，对吧？但是你的气场绝对不是一个小个女生，你的气场有1.7米。我谢谢你啊！你出去就是感觉这顿饭都是姐罩着的，就是你会让人觉得就是你是一个不可或缺的哥们儿。还有呢，你是不是太要强了？太要强是怎么界定呢？我肯定是一个要强的人。你很独立，是不是男生会觉得你太独立了，不需要他的帮忙？我觉得如果有一个合适的对象，我当然会示弱一下。这个不会呢，这个就是这样，大家会有一些互相的沟通嘛。但我觉得也不是真的示弱啦，就是我觉得这可能是生活上的一种互补。就比如说你在行的事情，他不在行；他在行的事情，你不在行。但我也没有每件事情都会呀。但是你可能给大家呈现出来的感觉就是你一个人可以做所有的事情，就是可能他没有那种保护欲了，所以就是所有的男生看到你都把你直接当成哥们儿了。但是我觉得前提也是因为我把他们也是归类在朋友的这里边。你见到一个人的时候，你是不是先对他有一个分类？如果这个人他不在我有感觉的这个范围里，那他就是哥们儿。那也不能这么说，有些人他也是你慢慢相处下来，你才发现这个人的优点。不是所有人你上来以后都会当成哥们儿。那么这个地方我们又要说到了，这两个人人格的相互吸引。如果我把一个人他就算当成了哥们儿，但这个人的人格非常吸引我，或者说我在做我自己，然后他也会觉得这样的我是有吸引力的，那他就能自然而然的碰撞在一起。对，那你可能还没有打开那扇窗户，给别人施展人格的机会，就把所有人归类为哥们儿了。那难道就没有人喜欢我这一款的吗？这种容易当哥们款？有啊，对呀，说不定他不想打破这种哥们儿的这种界限，觉得当哥们儿也挺好。万一跟你表白了，你不想，哥们儿也处不成了呢。你不吃小龙虾吗？不想播。对，刚才点的时候你咋不说呢？没事，你吃。没事，我给你播。不用。昨天我也给我朋友剥虾。哎，不用。以后跟朋友如果上饭桌有男的，不要剥虾啊。下回播。你剥虾自己吃啊，自己可以，我就说，我不是给别人剥，就不要给别人剥。如果饭桌有男的，不要给别人剥。你说不要给那个男的剥，还是不要给女的剥？就都不要剥。不剥呀？那自己是能吃虾的吧？是可以。哦，我以为你是说剥虾不雅，所以不要在这，尤其是在心动的男生面前，千万不要，别给他剥。不给他剥的。
我就怕你就是不会，那我不是这样的人，我不是那种就是他是我的心动男嘉宾，我要给他剥虾，我要给他做牛做马，我绝对不是这样的人。今天给大家展示一下我的冰箱吧。其实我冰箱通常很乱，而且我家冰箱有点小，所以上次王菲菲来就直接花了不知道多长时间，我在忙做饭，她就帮我把冰箱整理得很好，到现在冰箱都还蛮漂亮。噔噔噔噔，哎呀，冰箱太乱了。这里面有剁辣椒，虽然我改掉吃辣椒的习惯了，但是这个剁辣椒是属于不辣的那种。然后这还有奇异果，还有葱花。其实葱如果你吃不完呢，因为一直放冰箱它容易坏，有一个冰冻葱花，就是时间久的话，你就用保鲜膜一小袋一小袋揉成一坨，然后放到上面的这个冷冻就好了。它的保质期就网上看可以保质期1个月，但通常不会那么久。这个还挺特别的，我家每一个星期会有阿姨来搞一次卫生，这是我们四川的阿姨，所以她过年的时候带回了她家里的特产，这种腊肉啊，还有这种香肠啊，我舍不得吃，一直放的。这也是我们湖南萝卜丁，这个太辣了，我很少吃，然后我的朋友大多数也不太吃辣。这个是我很爱吃的这个油焖笋，它也保质期比较长，偶尔会用来炒牛肉。这还有我们湖南特产的这种豆角，就是腌过的豆角，这些都是比较经放的。然后我是西红柿炒一切，所以我一定要备西红柿。然后里面会放我的一些面膜，各种面膜。面膜冰镇之后，其实敷脸会更舒服。然后上面是鸡蛋，这里又是面膜。这个很搞笑，这个是牙贴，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放冰箱，一会儿贴一下。这个牙贴真的有用，因为就是它不刺激，然后，就是它就省掉了我去洗牙的时间，因为1年要洗2次嘛，我觉得很麻烦，而且我洗牙的过程，我觉得，嘴里面会不舒服。但用牙贴的话，贴了真的会白几个色度，很好看，也便宜。好了，我等一下呢再敷个面膜，卸个妆，然后再把一些新到的衣服啊什么的整理一下。差不多我就要睡了。你们从来没有说分了手一点都不想复合的经历吗？就是没有，就是从来没有因为一件小事，一定是触碰到我自己的很大的原则性才会分手。所以你很能忍啊，林妹妹。我们一点小事都生气3天冷战不说话的。哦，是吗？我也就说说。但我以前很擅长冷战，我擅长的要命，我1个月都可以不联系不那个。啊，那你蛮厉害的。我好厉害的。但是后来我觉得这样不对，我这样就改了。是真不对，我就很后悔。就是我跟你讲，我那个初恋，我就因为我冷战，我也冷没了，再追不回来了。然后你再去找他也追不回来，追不回来了。人家说就是，那你这几个月干嘛了？我其实就在，你不是说1个月吗？别人说你几个月？2个多月，我就冷战2个多月，其实也没有多大的事情，一个很小很小的事情。对不起，按照现在年轻人谈恋爱，冷战2个月基本上代表分手了。我那个时候不认为，他们有的人认为冷战3天都算不联系就叫分手。你能忍受多久？3天不联系，本来那不行了呀！你1天不理我，分手是吗？对呀。但是我那种冷战还不是像就是互相真不联系，不是这种，不是这种冷战。哦，我知道，偶尔问一句，然后你第2天回一句。就是那种冷战是在拉扯的冷战当中，其实就是想要互相给对方一个台阶下嘛。然后最早那个时候我就不懂事儿，就是年少轻狂的时候。你看吧，这个时候如果有个大姐来确定你们真的要分手吗？就分不了了。我现在就是学会了一点，不管什么错都是我的错，就是这个事情就可以往下继续走。这叫他现在变理性了吗？不管什么错都是我的错，不是。这个事情都是我的错，先把这个事情咱们先解决，把情绪先放下，我们再去解决事情。你说是会说，到吵的时候你可不管这些。你刚刚讲啥？我打断了。我也忘了。一天没有信息就算分手。哦，对对对。啊，1天没有信息就算分手。
其实是视情况，比如说你每天是习惯早安晚安的人，突然有一天他不这个，一定是有问题的。哦，我觉得谈恋爱肯定两个要报备啊。这早安晚安是正常的吧？对啊就每天算正常吧？正常，正常，这是正常的。因为有的人习惯不一样。其实说实话，比如说宝贝，我起来了，你起来没有？宝贝，晚安了，这是非常正常的，正常情侣的叫报备日常交流，报备和隔空 say hi。如果有一天你那么默契的一个伴侣，他突然有一天没跟你说早安和晚安，你听上去是件很小的事，其实这是件大事。对，这肯定是有问题的呀。是啊。或者突然说，我这几个小时接不了电话哟，可能会晚一点回，这种也是绝对有问题的。就很多人说，比如说以前就是那种说我在开会中，就类似这种我在工作中勿扰，其实不知道他在干嘛。他们要拍蒲公英这么写意的镜头，那我们就别吃了。你也是肉眼可见的慌张。本来这一个蒲公英飘过来，一个发焦的玉米在这里啃。要是拍2个戏，中间有段时间，比如说有1个月休息，2个月休息，你们是会特别开心，还是会过几天之后开始焦虑？我会焦虑，就觉得不知道下一部戏咋办。对我，你想我从上部戏杀青到另外一个戏开，也就是一个月吧，1个月多一点儿。我就感觉我好久没拍戏了，感觉有半年没拍戏那个样子。是这样。而且如果你没有定1个月后有戏，更慌。对，那个时候就感觉，哎呀，可能就是今年有没有项目啊，或者什么的，这种焦虑就会出来了。那你自己会降低标准吗？就是不管怎么样，我要先去干活，只要有戏拍就行。也不会，就是我还是会看，就更喜欢的。就是不会当是上班一样，就是反正我先去上个班，要不然我怕我状态不好。这种我不会说是去接剧，然后可能会拍一些其他的，比如工作当中的一些事情，比如短视频我更新一些内容。主要是做一些 vlog 之类的。怎么了这？他辣着了，我吃了一口盐。因为我想想，我好像就说我在家待的时间超过半个月，如果1个月是极限了，如果我还没有工作或者是接到戏，我就蛮焦虑的。因为我觉得这是咱行业的通病吧，就是咱们行业其实不太像大家去正常上班那种能看得到，就是接下来是什么，按部就班的再走。咱们下一秒是干嘛就根本就不了解。所以我好羡慕别人说他的戏约已经排到了什么明年，不是明年就是后年了，20几年那种。我妈就觉得我当主持人好一些，她说主持人在电视台啊，虽然那个时候我做娱乐主持也不是电视台，我是签公司，但她觉得相对稳定嘛，每一周我都在电视上看到你，我知道你每天在忙什么。做演员拍部戏1年之后才播，甚至不播。对，她就老觉得。天哪，我1、2年都没怎么看到你，都不知道你去干嘛了。你别说我妈了，就好多网友都觉得，其实我一直在拍戏，他总觉得你有几年没干活。我一直要解释这一点，一是真的没播，2是那个戏播了没有多大热度，大家不会去讨论，就认为你没拍戏，其实一直在拍啊。我是很喜欢，就是拍完某个戏啊，我复盘，我会不会学到东西？如果说我拍完一个戏到杀青那一天，你自己觉得并没有帮助，没有帮助，我会很焦虑，很难受。但是粉丝也都会说那个你要无缝进组啊，你怎么其实你并不想那样，就是不想消耗，就是我也不想放低自己的这个接的一个接戏的一个标准，就你还是想进好的剧组，接好的戏、好的角色嘛？对，并不是说我要一直营业。对。
8点了，我们今天才开始做饭。然后呢，今天的主厨老王同学，你看他的那个肉连那个水都没有焯。来，这是我们千贝师傅切的芦笋。我希望今天吃完饭是我们的状态是活着。我预计20分钟以内应该是可以吃上饭了。我现在搞一双筷子，然后把那个凉皮拌。哇塞！这是我人生中第一次吃到朋友现实中煮的糖醋小排，我不行了，我要尝一下。我的排骨我做主。怎么说呢？它是个排能吃，这是能吃。关于我们3个人的友情，我是非常非常珍惜的，因为在我人生非常困难的阶段，就是有2个好朋友陪伴，还有包括在我身体出现非常状况的时候，他们是我一个电话就能够马上到我身边，然后到我家里面来，然后陪伴我的人。走吧。那对于未来的展望，其实我现在就是很简单的一个要求，就希望他们身体都健健康康的，因为未来无论如何，我觉得我们互相之间都可以给到情绪价值，给到陪伴，哪怕老了之后，我们都可以一起住在同一个养老院。哎，好干涩呀！那下面就给到我们的学霸刘洁如。我希望我们的友情可以永远不散，无论谁出现在我们的生命里，都不能取代这2个人在我心里的位置，好吧？煽情完，干杯，继续干杯。好，交给我们的老王同志。我也是卡着时间的吧。Hello。但我觉得我们之间，都已经这么久了，还是想夸夸他们2个。最想的还是想夸夸他俩。我觉得丽娜最好的地方就是，即便她今天已经走在一个非常台前的地方了，她还是那个最早的、最有初心的那个很乖的小女孩，在她心里。那最后夸夸刘洁如，我也觉得就是，作为一个女足运动员，她能踢到现在35岁，我这种34，对，她马上可能还要踢下去，特别不容易。然后她也特别爱学习。想着有朝一日能成为教练，去改变这个女足的现状，就是真心的处在这个女足，我觉得她也特别优秀。叮叮，那最后再跟大家一起说一个晚安吧。晚安 ，Good night， 晚安，巴卡巴卡，晚安，马卡巴个乌西迪西。我还挺怕上芒果台的节目，虽然是我的老东家。上一次出现的时候遍体鳞伤，所以举个例子，家里我从来不做饭，为什么？不是我不能做饭，我如果把饭做了，他干什么？他没事情做。好，他还一脸正义感，他没有成就。应激了是吧 ？PTSD 了，哎呀，太惨了。哎，你前2天是不是相亲了？不是我说的。对，前几天去见了一个男生，然后那个男生是个演员。好，男演员都不错。然后呢？谁呀？玩球。叫啥？叫李佳浩。这名儿有点生，我看看啊。哎呦，蛮帅的呀！4月2号。我看看。你知道我见那个男生之前的一天晚上，就是我是完全不知道的，就是那个男生是我经纪人帮我找的，发动了他身边的朋友圈，然后我以为我在面对这种相亲或者见陌生男生的时候，我会很坦然的面对，我不抗拒的。结果当我知道的时候，其实我内心非常的抗拒。我会在想，他凭什么知道我会喜欢这样的人？他了解我吗？他为什么能帮我做决定？
就是我觉得所有的感情和就是姻缘，或者你爱不爱得上这个人，一定都是很自然发生的事情。就是那一瞬间我非常的抗拒，但其实见完之后，就是这个感觉是好的。原来他是了解我的，也不，就我没有想到原来我抗拒的点在这里。我觉得就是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一个底线和习惯性的理解一些事情。其实他帮你介绍，还是我帮你介绍也好，所有人帮你介绍，并不是判定你的喜欢，他就像一次朋友出来聚会吃饭一样，给你增加一道选择。对。那如果你认识的这个男孩，然后别人对他的印象一般，你会因为别人的这种表达会影响自己对他的判断吗？不会影响我。但是我几个闺蜜啊，她们如果不喜欢他的话，我觉得我会很难过，但是不会影响我，我只是会觉得很难过。那你不会觉得可能是不是真的有点问题？因为我以前遇到过那种我的闺蜜特别不喜欢的，但她当时就跟我说，你敢跟他在一起，我就跟你绝交。那她讨厌他的点是什么呢？可能她就觉得他会对我不好，会扎我吧，类似这样。那后来发生了吗？闺蜜的话还是多少听一点。我其实是非常恋爱脑的人，我在恋爱的关系中一门心思飞蛾扑火那种类型，就会迷失自己的。我这人就恋爱脑到什么境界，就我一上头我就想借钱给别人啊，因为我觉得我从小就是，我觉得我是缺爱的。就是我在我的印象当中，就是我理解中，你一定是要来拿东西换取爱的，而不是这个爱它理所当然，它就应该是你的。所以你认为爱不是无缘无故的？我觉得爱不是无缘无故的。对。如果按照你的说法，我一直在想，我今天要努力一下，我今天要怎么样一下，我今天要可爱一下，我今天要为你做一个什么东西，就是我一定得做，你才能爱我。那这个底层的逻辑就不太对。我是这样想的，我为什么会恋爱脑？就是因为我觉得我在亲密关系中，我必须要对你120分的好，我才能够收获100%的好。你觉得你一定要比他付出多？对，我觉得我是这样的。甚至我在想，我会在这种亲密关系中，我会自我怀疑，我值不值得被爱？他为什么这么爱我？我觉得这个观念你要，我知道，就是每个人的性格的形成，他肯定是有一条很长的路的，但是我的意见啊，作为一个过来人的意见，因为我们都觉得丽娜你非常优秀，同时你也是一个值得被爱的女生，就是我觉得每一个女生都有她值得被爱的点，所以就是在这方面说，就是我觉得两个人的相处吧，其实它是有一种化学反应在里面的，就是你们俩在一起的时候，你的感觉是什么样？这个很重要，就是你的感觉，他为你做了什么，你愿意为他做什么，这个都是一个互相产生作用力的事情。其实我的很多的表达都是被他带出来的，对吧？对。你笑什么？笑什么？你笑什么？我笑就是对于丽娜来讲，你说的这个，我们俩谈的这个太远了事儿，咱们俩知道，因为我们是经历的这个事儿的那个当事人，但是跟你说的感觉就特别像概念，因为你没有经历这些事儿就不知道。你们可以跟我讲讲事儿啊，就你们遇到什么样就能讲的事儿啊。那就不讲了吧。咱俩前两天吵架因为啥事儿来着？你说我不支持你。对，就跟你说，你就是最近不在搞新的项目嘛，要自己做戏，然后呢，就是想有一些服装什么的，然后赞助啊也好，或者是这个联合投入出品也好，然后我就跟他说，我说你自己做这么多年这个时尚行业，你帮我看看你身上有什么资源，你帮我介绍一下，然后帮我问问，然后呢，他呢就是习惯性的就是会去先这个事儿啊，哎呀，这个我可能做不了呀，然后或者是那你能去问，这个执行经纪人呢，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我就其实我已经不爽了，明白吗？就是我要的是，你觉得你跟一个
普通朋友或者其他人就没有任何区别。你说的太对了。你现在要跟我走流程，我就跟别人一样了。对的，然后我就可以刚才跟你同样的逻辑说，我们之间有的时候办不办成不重要，重要的是你想不想去做这件事情，它的结果并不重要。那你想帮他吗？不是想不想帮的问题，是我觉得每个人对事情的处理的过程不太一样。就是我是不喜欢，就是我先给你承诺，然后我最后没把这个事情做好。不会上来就说这事儿我必须给你解决。我说没事，我帮你弄啊什么。但是他可能需要的是这个东西。他可能需要的是你不一定能够帮得了他，但是你一定要想帮他，给到他足够的情绪价值啊。对。其实对我来说，我现在知道了，就是说，这也是就是亲密关系当中沟通的一种必要性。就是说，你沟通了之后，你知道，就是 K 歌的好处是在于他真的会把自己袒露的非常的干净，就是你会非常清楚他想要什么东西，所以呢，那就是你就告诉自己，在自己的范围内给他就好了，所以那天我选择了道歉，我就觉得说是我没有太在乎说，或者是我的表达这件事情的方式上太直接了。没有，这是一种习惯性的防御机制。而且他说，那我说你老公，你为什么不能答应我？我说就因为你是我老公，所以我才不能随便答应你。不然我觉得我在骗你。这是我的想法。但是他说了他的需求之后，我觉得他说的也有道理。哎呀，挺好的。来，让我们为了举水干杯一下，为了相遇干杯吧。我相遇，这个话说的真的是好大呀。我家那闺女2024收官返场企划，闺女们返场表白啦，敬请期待。9月24日周二 SVIP 抢先看1周，10月1日周二 VIP 会员增享，10月继续看闺女，10月精彩不间断。10月1日周二会员加更，10月8日周二闺女生活全放送，10月15日周二闺女生活全放送。招桃花运。打了一摸，我今天可开心了。请马飞，请马来，不留空间，留未来。